包括服务业的提升的啊，我们说这个，比方说这个餐馆呐，这个酒店呐，旅游业啊，还有农业啊，都急需大量的这些个这个员工啊，这就是最近呢，加拿大推出了2个重要的这个移民政策。来帮助他们这个实现身份的这个。Distinguished guests, dear friends, good evening. Welcome to our Christmas and New Year Gala. On behalf of CCEA, I would like to take this opportunity to thank you all for your great support, as always. This year's Foreign Gala was sponsored by TQC Construction Group, HSBC Bank of Canada, Schaeffler Law Firm, CJD Financial, Call Standard Driver, and other incredible sponsors, supported by many of the local sister alumni association and sister associations. We invited professors, community leaders, and industry experts to conduct interview. We providing exciting keynote speech and summit dialogue to our local for the coming New Year. I believe the audience have been benefiting a lot from the corner this afternoon to make the right plan for upcoming New Year. With 2022 coming a successful conclusion, raise glass and toast each other. Wishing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happy, healthy, prosperous New Year's. Cheers! Happy New Year's! Cheers! Cheers! Happy wine, happy life! 尊敬的各位赞助商，各位主讲嘉宾，各位社区的会长托人们，各位西西业的托人们，各位朋友，大家晚上好。首先啊，请允许我代表家装经贸文化交流协会，向大家的光临表示最最热烈的欢迎。先为此次活动和晚宴啊，付出辛勤努力和巨大支持的各位，表示我发自内心的最最由衷的感谢。在我们圣诞节新年即将来临之际啊，也借此机会恭祝你们和你们的家人这个新年事事如意，幸福安康。今年的我们的论坛和晚宴，跨年论坛和晚宴分为两个部分，所以今天下午啊，我也有幸作为主旨演讲的嘉宾和大家分享。我相信啊，今天下午的论坛分享，大家一定是收获满满，也为大家，我想正如我刚才说了，为什么要搞这样的论坛，目的是啊，让我们所有的人，我们的华人社区
哪怕获得一点新的信息、新的知识，或者改变一种新的认知，或者说哪怕给了一些激励，这就是我们论坛的价值所在，这就是我们激励着我们啊，每年一届一届办下去跨年论坛的动力之一。所以为我们下午成功的论坛一起鼓掌吧。那么我们先进入下一个部分，就今晚的晚宴。可以说啊，我们既有精神的食粮，也有物质的食粮。这个今晚的晚宴，与其说是一场晚宴，那不如说是一次堂答谢宴。我们在过去几年啊，西西打造的服务社区这个平台当中，我们在座的各位啊，都在这个平台上做出了巨大的奉献。我们据不完全统计啊，单单由家中经贸文化交流协会主办的论坛上的主讲嘉宾专家就125位，今晚到场了30几位。对，所以说这是一场答谢宴。与其说我们是一场晚宴，那不如说那是我们一次大家庭的其乐融融的大聚会。因为我们是一个大家庭，我们今晚啊，我觉得我们不要把它当成简单的一个通常的宴会。通常的宴会是你们在底下吃，然后就看上面表演，然后听讲话。不，今晚啊，我提出的是啊，我们人人都是参与者，人人都是表演者。所以我希望今晚啊，变成我们一个欢乐的大聚会。今晚我们要变成一个欢乐的海洋，还有幸福的海洋。好，祝大家度过一个愉快的夜晚，干杯！好，我们的大家一把手中的酒杯举起来，我们来一起干了这一杯先。生心社长、北美华人健康主席王培忠教授、Jeff Chen from the HSBC Bank Canada、贾正杰先生、北京科技大学加拿大校友会会长 CCEA 副会长、白求恩协会执行会长周元博士、中北大学加拿大校友会会长柳元宗会长、加州金融协会执行会长 Emily Gu 女士、加拿大华人汽车工程师协会执行会长。